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5年的7月3号，时间是下午的1点多，我们马上要出发了啊。下午3点我们就要离船，坐上大巴到飞机场了。现在是在等候的2个小时之内，所以在这儿跟大家做一个总结，否则到了机场之后，那人来人往的，就心里边考虑的事儿太多了。在这儿简单的做一个小结啊。这次到那个欧洲4国游啊，乘坐维京游轮，可以说啊，一次非常好的体验。不过在这儿我需要声明一点的就是啊，我们这次出来坐维京游轮给大家发的视频的内容，主要立足点还是在游轮上面的生活感受，而不是旅游片儿。旅游片儿要是拍起来，那可是大工程啊。像过去我们在电视台制作节目的时候，旅游片属于电视专题片，制作周期长，拍摄难度大，而且成本还是最高。所以要是到了一个国家，把这个国家最精华的景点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哎，今天上午拍，明天早上大家都能看到，那是不可能的，真的是不可能的。有的网友朋友吧，特别想看到这儿的大好河山的秀丽景色，是可以理解的。但是作为我们来说，要是做难度太大，所以有的视频呢，只能是回到太原之后慢慢做。即便是慢慢做，也是挑一个点、一个层面去做，不可能囊括所有，这是必须要说明的。否则，大家如果对我们的旅游片期望值越高，可能您的失落会越大。我们也是尽我们的最大的力量，满足不同层次的网友朋友的需求。对，咱们跟网友和粉丝朋友们简单回顾一下吧，好不好？是。您这次对这个，这次欧洲4国游哪些景点你印象比较深呢？如果说景点就是那个印象最深的吧，就是第一天瑞士的那个柳森景点，一去了那确实是眼睛一亮，特别的漂亮，所以拍的素材就多。这个必须得等我们回到太原之后再慢慢的剪辑。对啊，有几个景点都属于是这一类的。像在这儿的时候吧，我们做的都是一些时效性比较强的啊，而且用语言就能够概括的，这样不是出得快吗？时效性强嘛，所以大家就能够马上知道你们在对方的一些情况。这是我刚才说的第一个。你再说说船上那次直播吧。我说船上那次直播呢，中联呢是给网友和粉丝朋友们直播，我呢主要负责拍摄沿途的沿岸的这个风光，可以说给我的冲击比较大。这莱茵河中段的这古城堡，它具有历史的沧桑感。回去以后啊，慢慢的来制作这些优美的风光的这些视频，呈现给我们的网友和粉丝朋友。坐游轮游，它的最大优势就是要沿途的风景，莱茵河的魅力之旅，所以要围绕这个去做景点。那天嘛，人家这个主办方让我们坐在这个甲板上去看沿途的风光，所以临时做了一场直播，事先跟网友朋友也没有预告，也不知道网络怎么样。所以随后嘛补这个遗憾，注意再做上几个视频啊。中联呢对这个直播呢特别重视，特别是对网友和粉丝朋友们，他觉得一定要有个交代。遇到好的风光、好的景色，他就抑制不住内心的激动，马上就要把这些传递给网友和粉丝朋友。哎呀，这是我第一次尝试在这么美好的莱茵湖畔来做直播，特别的开心，特别的开心啊！趁着人家不讲解，我就可以给大家多少讲2句啊。今天是我们到莱茵河登维京游轮游览的第7天了吧？我们是23号来的，今天是29号。可以说每天我们都有新收获，每天都能看到不同的景观。但是啊，我得说，因为在人家这个船上啊，又是受人家这个国家的制约，他要是不让你直播，没有信号，不给你网络，你就什么都干不成。到了荷兰那天急死了，就是不能直播啊！好不容易从外边热乎乎的赶回来，吃了2口饭就坐到那儿，赶紧开机，结果一开机还不能播，扫兴，真扫兴。还有什么呢？还有什么印象深呢？还有2个景点，就是昨天到的那个
荷兰的那个博物馆，博物馆里边有世界著名画家的一些画作，这些都是重量级的东西。但是我们要做起来难度也大。回到太原之后，根据素材看怎么能够哪怕是窥一斑而见全貌呢？做成一个视频啊，就是后续的有的东西吧，能做多少，我们会尽我们的最大能力回到太原给做。旅游生活结束了，到今天是第11天，其实今天就不出门了啊，下午就是拿上包，打着行李就出发回俺老家。出来以后，中联吧，也是挺高兴、挺激动，但是呢，到现在吧，他也确实想家，也想妈了。其实我俩也挺辛苦的，有的时候半夜3更了。还得计算太原是几点，这儿是几点，这儿做时间是中午，又要吃饭，又要想睡一会儿，然后也不能误了那边的发视频，睡着睡着，突然间就说是，哎呀，我该起来了，我是不是得发布出去？结果一发布，这个网络不给力，1个小时3分钟的片子都出不去，把你那个急呀，急得你是，快跺脚，觉也睡不好。所以我们过的这个日子也是那个既高兴又兴奋，又疲劳又睡不够觉，还是困。今天到飞机上，连续的要好好的睡一睡。感谢网友朋友对我们的关心、陪伴、感谢爱护、守护、帮助，还有提醒。再见，再见，谢谢。